拖拉机。各位过来，大家好。上期视频跟大家分享了达伊瓦蜘蛛100抛投异响的问题。本期视频我把这个轮子完全给大家拆开，让大家更直观的看到这个异响是如何产生的。现在主轴外侧所有的配件我们已经拆下来，并且机箱上的3颗固定螺丝也已经取下来。打开机箱侧盖，接下来我按下案板，我用这个拇指固定住线杯轴，然后晃动小尺，能够感觉出来两者之间存在间隙。桌面上这2颗小尺同样都是达伊瓦的，其中上方是阿尔法系列的，下方是蜘蛛的。我们可以看到明显的区别就是这个蜘蛛的它短了一截，就因为短了这一截，所以说蜘蛛的小尺在微调的这一侧就没有了轴承支撑。那么在我们抛投过程中，如果线杯高速旋转，小尺的内侧有一颗悬浮轴承还能支撑小尺，但是外侧因为缺少了这颗支撑轴承，所以说小尺就会受到线杯轴振动摩擦的原因，在线杯轴上剧烈振动。拿蜘蛛对比阿尔法，你可以看到，如果单从制作成本上考虑，几乎没有区别。那么我是否可以理解成蜘蛛就是一颗为了凸显达伊瓦中高端产品而特意阉割出来的这么一颗轮子？如果说让我选择，我宁肯选择官方把框架阉割成塑料的，也不要阉割这个小尺。反正你的侧盖都换成了塑料的，那不妨把主框架也换成塑料的。那么本期分享就到这里，大家有任何不同的观点或者建议，欢迎在评论区讨论。